你们多久没献血了？我有十几年了。为什么你们现在不献血呢？因为献血证上面写明啊，我个人如果日后要用血呢，我可以用多两倍的血量，而我的配偶或者我的直系亲属要用血呢，也可以相同于我献血的一倍血量。当你真正有需要用血的时候呢，他们那边就说啊，最近血库没血了，各种理由推搪，令到你没办法免费用你曾经献过的血，也就是说他证上面的承诺没办法兑现了。那你要治病救命的，你肯定只能够高价买血了。而更离谱的就是有些地方他居然要求啊，证明你妈是你妈。这个东西可能对于90后00后的人来说呢，可能压力不大。如果你出生在83年之前的呢，你问题就大了。因为全国的身份证这个电脑信息系统呢，是从1983年开始才有的。也就是说之前啊，你所有的这种档案都是手写的。之后呢，我们读书了啊，就从湛江这里呢就迁到广州读大学。大学是不是接纳了我们的户口信息过来啊，但是父母是不是还留在家乡啊？那问题就来了啊，两边的户口本来是没有关联的哇啊，那么你说六七十年代的人怎么去证明你妈是你妈呢？只能够去做亲子鉴定的了。但是这些还不是最可恨的，最可恨的应该就是我们献出的血我们自己用啊，就好像取西金这么困难。但是如果外国人或者是港澳台的同胞，他们只需要一张身份证就可以轻松的用血了。这个首创是哪个城市呢？上海的健康康复委员会就提出来了。现在呢应该全国都在累行，是不是他们的命就比我们更宝贵更金贵呢？那也没问题，我就算你命比我宝贵，但是这些血可是我们献的哦。所以造成了就是现在大家都不愿意去献血了。如果这些东西都没有发生质的改变，你们想以后的血库的存量会如何？啪啪打脸了。前几天看到一则新闻，说国家卫健委有意把无偿献血纳入征信系统。其实我坚决不信这则新闻是真的。结果今天就看到辽宁大连把无偿献血跟不是职称挂钩了。哎妈呀，啥意思啊？无论你再努力、再有经验，不如你去献一把血，职称来得快。牛不喝水强摁头啊！无偿献血是利国利民的好事儿。为什么这几年无偿献血口碑特别不好？有关部门不应该反思一下吗？我记得特别清楚的一个事儿，逛街的时候正好看到无偿献血点，这你想不到的是什么？就是你本来心里想献的和你最终献出去的数不一定是一样的，体验感特别不好。有一部分人希望家人急需的时候可以用到免费的血，还有一部分人是希望可以用自己的这点血帮助到其他人。当初说的一人献血全家受益，但现实你的亲属需要用血的时候往往会被刁难，要你证明你妈是你妈，你爸是你爸。如果不能证明，需要你的家人或者朋友现场来献血，以抵消你所要用的血量。当初有多高的期望，今天就有多少的失望。以强迫和诱导的方式令人们去做无偿献血，收到的效果真的会是预想的那么好吗？现在傻子真的不多了。哎呦我的妈！现在这无偿献血证不起作用了。看上面是怎么写的，上面写是可以报销血量的，在医院使用却不可以使用，献的血必须得花钱，自己的血献输给自己还得花钱。让广大朋友看看这医院是怎么使用的，无偿献血不可以使用。大连某中学将献血和老师评级挂钩，通知称啊，献血者在评之评优评先中优先考虑，在社会中啊产生了不好的影响。目前学校已收回通知，并称啊考虑不周，应坚持无偿献血的条件。
我想说的是啊，是目前曝光的一家这样做，还是说还有没有曝光的也在这样做呢？咱本着实事求是的态度，教育局给学校下通知，要求献血，以表达对血库不足的自愿，这本是一个好事情，应该支持才对。但是呢，强制和奖励机制挂钩，多少还是有了点变了味道的感觉，也打破了无偿自愿献血的传统。成年教师献点血我们还可以理解，但是有一点值得注意的是，中学的学生大多都是十几岁的孩子，那他们在不在任务之内呢？或者说会不会被非自愿献血呢？对此屏幕前的家人们，你们有什么看法？欢迎评论区留言，欢迎观看邦哥说事，总有一种观点符合你。不知道是不是错觉，感觉现在无偿献血的人越来越少了，路上的无偿献血车前也没有以前那么热闹了，倍感凄凉。究竟是发生了什么呢，才会让这个良性循环的行业也遭遇了冰霜呢？我来讲述一下我亲身经历的吧。我从上大学那年就开始无偿献血了，刚开始并没有太多的了解，究竟是对身体好不好也不在意，就是觉得如果我的微薄之力能够帮助到别人的话，那我就非常开心了。更何况他们还说在家里人需要用血的时候可以优先而且免费，就这样坚持了十几年。等到我真的拿着这个小红色的小本本去要求回馈的时候，我得到的却是不屑、不耐烦、冷漠的回答。大概的意思就是说，献血不在本地不能用，量不够不能用，省血库和地方的规定不一样，跨省了更是不行。这用血是着急救命的事儿，你别墨迹了，赶紧去交钱吧。我当时就想把这个小红本扔了，太碍眼了，比我们家的抹布还占地方。自那以后我就没有再献过血了，因为我不想再做那个免费献出去的再花钱买回来的傻事儿了。你们呢，也来跟我说说你们是不是也遭遇了这样的尴尬事儿呢？初中